我觉得索尼手机部门绝对是一个资源整合老塞户，它主打一个专业下放和永流传。除了拉拢相机部门，把自家微单的专业性能下放到只有187克的 Xperia One Mark 5手机之上呢，还搞定了相机部门都搞不定的电视部门，一块无挖孔的 4K 120赫兹 HDR 屏幕遗传到了第五代。如果你让我啊用一个字来形容索尼 Xperia One 系列手机的话，我只想说就是怪，真的怪。别人背后呢都是新环相机模组，涂的都可以当壁挂和当跷跷板了，而索尼手机每一次就只大那么一喵喵。还有3.5毫米耳机接口和手扣 SIM 卡啊，一般 SIM 卡卡槽还可以装 TF 卡，这种上古外星科技啊。那值得一提呢，就是 Xperia One Mark 5采用了全新的工艺，机身呢只有8.3毫米，机身后背耐刮擦的康宁大猩猩玻璃上呢设计了细微的菱形凸起，通过指甲刮的声音啊就能感受到这些凸起了。相比上一代滑的溜手啊，确实好上不少。同时 Xperia One Mark 5的机身的边框也采用了 V 型凹槽纹理，能够更好的提升握持感。那背后三个镜头焦段分别是16毫米、24毫米和真光学变焦的85到125毫米。作为 Xperia One Mark 4的用户，它的视频性能真的是我的最爱了。哪怕是今年苹果出了它的大杀器 Apple Log， 我也觉得还是索尼强一点。画质来说呢，索尼内置的电影大师 APP 里面有一个色彩风格 Venice CS， 是基于 HLG 进行修改，动态范围接近12档。具体色彩科学和质感，我们来看一下实拍表现。どうせだったらもうちょっと男らしく余裕見せたらよかったな。どうせだったらもうちょっと可愛らしく甘えて見せたらよかったな。後悔ばっかが募ってでも後戻りはもうできなくてずっと君だらけの毎日。今年索尼手机部门又攻克了相机部门的两个新家伙，给 Xperia One Mark 5上的阿凡达同款电影机威尼斯的色彩科学 S-CineTone for Mobile， 能够用手机记录更接近真实世界的色彩，也可以直接进手机剪辑软件里面编辑，还把索尼的五款胶片风格模拟放到手机里面。其中我觉得比较好看的就是 IN 和 FL， 拍风景、人文和人像都不错。Xperia One Mark 5最大的技术变革就是主摄像头首发的索尼 ECMO T for Mobile 技术，在没有增加镜头模组尺寸的前提下呢，用双层晶体管增加进光量，让它在弱光环境下实现媲美全画幅相机的噪点以及动态范围表现。那不得不说索尼大法好啊，黑科技还是很多的，科技是很活没错啊，但是我们还是要以实拍来说话啊。可以看到在比较暗的只有路灯环境下能够拍摄到干净且细节比较多的视频和平面，完全不敢相信它的 CMOS 尺寸只有 1.35:1英寸，而85到125毫米真光学变焦镜头呢也是索尼手机独占的，变焦的时候也能清晰看到镜组在变化。那至于画质呢，不敢说是顶级画质，毕竟潜望式更加吃光，但就目前效果我已经非常满意了，毕竟它没有非常夸张的突出。哦，对了，在镜头模组这里有一个孔啊，它是后置语音麦克风，实际声音的效果是这个样子的。现在听到的声音是立体声，它会除了收到我声音之外呢，还会收到整个环境的声音，比如说这边有人在说话，那边有人在笑，还有后面有远远能听到咳嗽声，还有打篮球的声音。现在听到的声音是后置 vlog 的声音，声音呢会主要集中在我人声的这个位置，像其他的环境声音就会比较的少。可以配合索尼自家的 vlog 屏幕加手柄套装，用高素质的后置摄像头拍摄 vlog。视频对焦层面则是加入了产品展示对焦，可以快速识别靠得更近的物体。永流传这个技能已经是 Xperia One Mark 5从第一代延伸到了第五代，而恰恰是这些经典才是索尼科技力量所在，影音体验永远是索尼的杀器。1000尼特的 4K 120赫兹的 HDR 屏幕亮度大概有多亮呢？有一次忘记带灯，我还把它当作摄影灯来使用。双扬声器的效果这里给大家对比一下 iPhone 12 Pro Max 的小米 12 SU。
青春，也不是没伤痕。是明白爱是信仰的眼神，什么特征，人也还是眼神，也不会一直爱不爱的可能。保持单身，忍不住又沉沦，兜着圈子来去，又是苦等。哦，人的一生，感情是旋转门，转到了最后，真心的就不分。有过竞争，有过牺牲。好了，以上就是 Xperia 1 Mark 5的优势，不足地方当然也是有，好像又很简洁，又有点定制，又很原生的安卓系统，方方圆圆的 APP 图标，非要下滑两次才能调亮度的控制中心，还有实在有点乱的推送机制。当然对于 UI 感知力不强的人，玩玩 120fps 的王者荣耀，刷刷短视频和回回微信，那肯定是够的。那这就是今天 Xperia 1 Mark 5的全部内容了，希望索尼对手机理念的坚持能够找到适合它的归宿。那我是张恒，咱们下期再见。